天了，你们准备好玩了吗？接下来这首歌是一首非常非常能够让大家跳起来转起来，我希望大家能够在中间拉起今天晚上最大一个圈，好不好？这首歌的名字送给那些身边骂我们的无聊的人，他的名字叫徐伟。
们最臭名昭著的一首流行歌，它的名字叫《我还是》。什么？我还是什么？接下来一首歌也是一首我们的新歌，它的名字叫做《逃离》，是一首略微重一点的歌。
我希望大家能够今天好好来这里享受自己。Thank you.
不用多说，他的名字叫什么？大声。Yeah!